刚才喝完了，哟，苗苗，走，往前走，喝奶来了。刚才和路易喝完了，快跟姥姥喝。苗苗，你不喝奶吗？你还挺会找镜头呢，还跟着手机走。跟姥姥喝奶，好不好？苗苗，你寡叫寡答应啊，你不去喝去，去跟。姥姥喝奶去，姥姥在喝那舒化奶。你妈哪去了？你妈可能在阳台上呢。快跟 AU 喝奶，跟你姥喝奶。哎呀，去喝奶去啊，苗苗去。苗苗去喝奶去，你长得挺重的。比姥姥重多了，快去喝奶去吧。等你妈喝呀，等 AU 喝完了，给老三毛端上去，给你们端一盘奶上来啊。胖虎别走啊，这奶必属于你。还有谁？胖虎来，哎。能喝奶的多喝点啊！一般胖虎咋的？说奶不喝呀？以前的奶油老生，现在的真是对奶毫不感兴趣。哎呦，往里走，菊宝在里面呢。菊宝这两天感冒了。菊宝，哎呀，菊宝，我这不。给你关里面是让你吃开点小灶吃，着急了哈，给你开小灶嘛，让你多让多吃点有营养的，主要是给你吃那个药，也要多吃这些稀的湿粮啊，或者多喝点水，以免出现结石。那谁？那是偶像啊，这胖虎大帅两大巨头都喝了吗？胖虎没喝，大帅你喝了吗？我去，走路都能飞来横祸。菊宝，哎，菊宝一打喷嚏我们就有点担心，就赶紧给他吃上药。灿灿小眼睛睁得很圆呐。喝奶去，能喝奶的去，能喝点儿，这成了 AU 与偶像的专场了。偶像喝完了，偶像已经喝完了，喝完走吧。谁下一个？下一个快去喝奶去。胖虎，你不喝奶，你说你对不起祖宗。又停了。菊宝鼻子扑一下，感冒嘛，有点打喷嚏。这个都吃了了，吃了了就这碗就得洗了。这是空碗啊，别看了，曲终人散了啊。大帅灿灿胖虎偶像，那奶被打入冷宫了，谁也不待见，奶就放那儿嘛，大家慢慢喝。这奶放一边吧啊。菊宝还能喝几口也行。李宝别闻人屁股，人家喝奶呢，你打扰人家，你讲点用餐文明不？哎呦，这个阳光强的时候，画面就显得白茫茫的。路易、苗苗，楼下还有嘎的，楼下的三只可爱的小猫也上来了。灿灿，乖啊，顶顶比还蹭呢，
停停，别称了，哪白称哪，都给称黑了。嗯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好嘞。